机场内纷争为何屡禁不止？鸡的战斗力究竟有多强？鸡的视觉有着怎样的秘密？原来如此，给鸡劝架，敬请收看。鸡是人们饲养最普遍的家禽，不论是鸡蛋还是鸡肉，都是餐桌上必不可少的美味佳肴。然而，在饲养过程中，几乎每个养殖户都会遇到一个难以克服的问题，那就是鸡群里频频发生的争斗，经常会导致鸡的大量受伤甚至死亡，严重影响了养殖户的经济效益。究竟是什么原因让鸡群里屡屡爆发致命的争斗？鸡的好斗是天性吗？而在饲养的过程中，究竟有没有方法能够避免鸡打架的发生呢？在本期节目中，原来如此验证者王楠、马笑书，我得这样看你。对，将通过一系列的验证过程，探寻鸡打架的秘密，并用尽奇招给鸡劝架。鸡群中无法停息的争斗，是让养鸡户最头疼的大问题。轻则受伤，重则致死，让养殖户损失惨重。要想减少甚至杜绝鸡场里鸡打架的现象，就必须先要探究清楚鸡为什么打架才行。马笑书和王楠来到了位于北京市平谷区的一家养鸡场，这里平时散养着2000多只土鸡。刘姐，你好，你好。养殖场老板刘艳萍虽然有着13年的养鸡经验，但是对于自己鸡场里不停发生的鸡之间的纷争，还是束手无策。他也想同验证者一起探究一下鸡打架的原因。为了防止传染疾病，他让验证者们穿上了鞋套进入鸡场。走。咱这个鸡不多呀。这鸡那个不是天气热吗？这个让我给销了一部分。哦，卖出去了一部分。卖出去一部分。刘姐，平时你们这儿的鸡打架吗？打架，现在那个鸡卖了一批现在好多了现在好多了哈。我明白你那意思，您就说就现在等于鸡少了，对，互相挤的了。对。刘大姐认为，鸡打架的一个主要原因就是养殖密度大，生存空间狭小。刘大姐前几天刚刚卖掉一半的鸡，她以为让鸡舍中的鸡拥有更多的自由活动空间后，就会使鸡打架的现象消失。可奇怪的是，生活空间的增大并没有杜绝这里的鸡群中打架的现象，每隔几天还是会有一只鸡被同类打死。鸡是一种有领地意识的动物，在发育过程中会通过捉斗建立起一定的秩序，定下在鸡群中地位的尊卑。那么鸡舍中生存空间大小的改变，会不会引发鸡之间重新争夺地盘的摩擦冲突呢？难道鸡群中不停发生的争斗，是因为他们彼此间要争地盘，确立统治地位吗？我觉得就是因为这个空间小了以后，他就打架了。要不咱们回去先做做实验，是不是只因为这个原因？对，我觉得有必要。不过咱要是做实验，是不是应该有鸡呀？刘姐，我从你这抓2只鸡行吗？可以，这也行，没问题。没问题吗？没问题。你慢点，你别吓到他。你慢点。从小在城市生活的王楠从来没有徒手抓过鸡，他能够顺利地抓到2只鸡回来进行验证实验吗？轻轻的，表现出温柔来，你要温柔。等会儿你这只，你不能着急。我告诉你啊，我就要抓那只。慢慢的走。我抓不着它。王楠发现，想徒手抓住一只鸡比想象的要难得多。哎呀，鸡飞狗跳啊，就是这个意思。这就抓不着这个。你看看刘姐的，你看看人家，一下就能抓住了，来，好。哎呦呵，你看看人，哎呦，吓我一跳。在刘大姐的帮助下，验证者带走了2只相对比较好斗的公鸡，回去进行狭小空间的生存验证。王楠，你说咱俩拿回来这2只鸡，真的如果空间缩小，它俩能打起来吗？能打起来。你看机场那个鸡的密度多大呀？它那打架主要是因为空间小。
那这样的话，咱们就试一下，比如说，拿这个，给它遮出来一个空间出来，这空间大呀。咱们给它缩得越来越小。哦，那可以试试。有没有可能它俩斗起来呢？嗯，以这个乒乓球围挡的长度大约为1.45米，马笑叔用4个围挡围成了一个封闭的区域。验证者们认为，公鸡的领地意识通常会很强。那么，处在逐渐变得狭小的空间里，两只公鸡会因为争夺地盘而发生争斗吗？这是不是鸡场里鸡之间经常发生争斗的原因呢？给它找一个室友进来。我们在拍摄，小声点。哎呀，都给我找他去。咱再小点，往里小点。验证者逐渐将两只鸡所处的空间缩小，两只公鸡会因为争夺地盘而发生争斗吗？不是，我他俩都已经太安静了。逗他俩一下哈。 5分钟过去了，可两只鸡还是一点打架的意思都没有。王楠不行啊，你看他都坐下了，完全没反应。我觉得哈，很有可能是因为他们俩是出自同一个养鸡场，一家人，说不定他们俩之前就已经斗过了，分出胜负来了。不，我觉得他们俩是性格太温顺了。我跟你说，我知道有一种鸡，就那斗鸡，那个脾气暴躁，而且厉害。我去找他去，我给你拿2只去。斗鸡是把公鸡善斗特性发挥到极致的特殊的品种，供竞赛和娱乐用，比普通的家养鸡体型魁梧。同其他种类的鸡一样，斗鸡也有相对稳定的秩序，通常会通过打斗确立起老大的地位，并争夺属于自己的地盘。过剩的雄性激素让斗鸡比起普通的公鸡来更加凶猛。把2只完全没有见过面的斗鸡放在一起，它们会为一争高下发生怎样致命的打斗呢？一只暴躁的斗鸡和一只陌生的家养公鸡放在一起，它们也会为争夺地盘发生打斗吗？我们决定进行一次验证。我怎么觉得他老盯着我要咬我呀？不会，怎么样？哎呦，你哪位啊？这是我一哥们儿小朱。21岁的朱雪峰是一名斗鸡爱好者，家里养了8只斗鸡，他对斗鸡的行为和脾气非常了解。哎，这是我第一次见到斗鸡，特别厉害啊！它为什么红？可特厉害啊！能碰吗？可以摸。它为什么红彤彤的？因为它这是越南的斗鸡，而且这么特烫，对，特别热，特别热，会比那个拿的公鸡要热得多。我觉得这应该有40度，得多，差不多。真是。家养鸡的平均体温是41.5度，而斗鸡的体温通常要高一些。一旦兴奋或者激动，体温就会升高，身体也会变红。这我能抱抱吗？可以，这可以，我放地上。先得放地，您教我。他会攻击王楠吗？不会，真不是。这么掏，对，好了，跪。他愿意，不愿意。你抱不舒服，他就折腾。往下掏，还得往下掏。好了。他更红了，往下掏，面红耳赤，就是现在这个样子。对，哎，你感觉怎么样？非常热，而且沉。看起来如此凶猛的斗鸡，如果进行饲养的话，是否也需要特殊的方法呢？就是你们养它的时候是分开饲养，还是比如说几个鸡在一起？母鸡是可以混养的，但是也得分情况，因为母鸡也是有头。对，母鸡也有一个头。我觉得先看一下它的攻击力到底有多强。行，您就给我们展示一下。展示一下。可以。从没近距离观看过斗鸡表演的验证者对斗鸡充满了兴趣，但由于地板过于光滑硬实，不利于斗鸡的奔跑起跳，因此验证者又铺上了绒毛地毯。为了防止斗鸡打斗起来乱飞，他们用8块乒乓球围挡隔成了9平方米左右的区域。小猪，这个是不会攻击人是吧？一般情况不会。你看，因为你个子高啊。不，我跟你说，你看，我一进来，他会躲着我的，他不怕人。哎，斗鸡本身并不会把人当成攻击目标，但王楠刚才的行为让斗鸡误以为他是在挑衅，所以才会对他发起攻击。他不攻击人吗？他看见你的鞋和看见一只鸡是一样的，一个道理，只要他对上眼就会攻击。对，你看啊，如果我从旁边只是这么走过去的话，他没有要攻击我的意思，对，是吧？对，必须得要，哎，你看这就
你别逗他了，这它一对上，它就要攻击你了。对对，我明白了，斗鸡眼就这么来的呀。就这个意思。对眼嘛。斗鸡在发起攻击前，一般会先低头和对方对视，抖动脖子上的羽毛进行恐吓。一旦他做出这样的动作，就意味着要发起进攻了。如果一会儿要是真的特别危险的话，你能制止得了啊？没问题。没问题是吧？对。反正观众朋友们现在做好心理准备啊！我觉得这个场面有可能会，哎呀，比较惨烈。对，所以说大家准备好了，我们原来如此的第一场斗鸡比赛，准备开始。斗鸡之间的打斗是为了争夺地盘、确立地位吗？斗鸡打架和普通鸡打架又有哪些不同呢？验证马上开始。哎，你看他有反应，他有反应哎，肯定。他确实是因为看他了。你看，眼睛就盯过来了。他听见他的声音之后，等你往这边来，我看。他听见他的声音之后，回来，就会有反应。哎，好像还真是。就会追着跑，好像还真是。看见了。另一只斗鸡刚一出现，光博斗鸡就紧紧跟随。看来他已经做好了开战的准备。我们把这开一点就放进去，开一点就可以。挑战者全毛鸡入场。啊！咋就打他？因为那个全毛鸡这个翅膀打的都断了，所以它会蹦不起来。对，它飞得不那么高，但是它俩会，你看，先对峙，啊，吓的吗？不是，因为刚才在手里抱着，然后它不会拉，然后你放地上它就会拉，它就会排，它会往下排现便。在对峙，哎，它主要用来攻击对方的方式，除了嘴巴就是爪子。对，就这两个地方。我看它飞得不是特别高，但它主要用爪子去，你看，因为这个地还是太滑了。哎呀，那只全毛，掉出来了，没关系，全毛鸡就是绕过去打后脑勺。全毛鸡，对，你看它一直在，哎呀，压住了打后脑勺。哎呀，这个场面，咱拉开吧，那个小猪，算了吧，带上吧，你带上吧，你带上吧。我这不行，我来这个吧，我觉得那个太危险这个。刚才险些被捉到的王楠感受到了斗鸡的战斗力，他戴上了安全头盔，以防止意外的发生。算了，好了，别打了，都是好兄弟，好了吗？这样就可以了吗？没关系了。受伤了吗？检查一下。没有受伤，没有受伤。我有一个问题，有没有可能他们两个人，他们两只鸡在一起不打架，有可能吗？基本上没什么可能。两只从来没有见过面的斗鸡，一见到对方就打了起来。验证者发现，斗鸡比普通鸡有着更强的领地意识，它们更容易发生争斗。两只从未见面的斗鸡一见面就必须分个胜负才行。斗鸡打架的方式看似和普通家养鸡很像，都是用爪子和嘴进行攻击，但斗鸡之间的打斗明显更有章法，更加职业。斗鸡天性好斗，再加上人为训练，所以打起架来非常凶猛。那么当凶狠好斗的斗鸡遇到一只陌生的公鸡，它们之间会因为争夺地盘而打架吗？还有可能是他觉得他自己是很高傲的鸡种，你知道吗？他是斗鸡，他有可能也不打。对，这可以尝试，可以试一下。那还是这话，就是如果要是我用我们找来的公鸡搁在里边打危险的时候，一旦会拉，能分开就行。行，好。那咱先让他休息一下，给他散散热吧。好的。来，让他也休息一下。来自养殖场的浦东公鸡和小猪的斗鸡从未见过面，他们的相遇会引发一场惨烈的争斗吗？验证马上开始。你觉得他们俩打不起来？不，我觉得打得起来。为什么？你看我这黄姑这个，我不是抱他，我对你这干嘛呀？这是？不，一会儿要真打起来，我进去我得拉。我觉得打不起来，你放心，你绕一下试试。你绕一下。你看他追你吗？啊？怎么没有，他没追你，只是看你戴那个帽子比较奇怪。对他可能觉得你长得很奇怪。是吗？王楠抱着公鸡在围挡外走动，似乎引起了斗鸡的注意。两只鸡在狭小的空间里相遇，会发生什么呢？放吧，给它推进去。啊！哎，他也攻击他。哎呀，不算了，
算了，他也攻击他。但是他这没什么反应啊。面对比自己高大威猛的斗鸡，家养公鸡完全没有斗志，只是轻轻几下就被斗鸡打出了围挡。看来，把斗鸡同陌生的公鸡放在一起，的确会通过争斗分出个高下。那么，如果再次把它们放在一起，争斗还会再次发生吗？嘘，和平共处哎。让验证者感到惊奇的是，再次把公鸡放进去之后，两只鸡居然互不侵犯，丝毫没有要打架的意思，就连暴躁的斗鸡也一点反应都没有。看来，在通过争斗的方式确立了地位之后，战胜的一方感觉不到威胁，也就不会再次主动发起斗争了。那么，如果养殖场的空间大小发生了改变，随着鸡群密度的增加，会不会重新再次发生争斗呢？验证者们决定缩小他们相处的空间，再次进行观察。他们除了觉得我们周围围的这一圈人比较奇怪以外，好像没有什么反应。对，如果再缩小点儿，把它挤在一起呢？吁，他要出去了。哎，他要干嘛？不会，他要干嘛？他想把它顶。啊不，他觉得没有讲。他的意思是，这个状况是想洗澡。啊。这就不会再打起来了。虽然空间已经压缩到了不到0.5平方米，但两只鸡彼此之间还是没有发生争斗。哦，好了，安全了。经过短暂的1个回合的较量，让斗鸡觉得战败的家养公鸡再不敢挑衅自己的地位，也就不会再次发起进攻了。即便是将它们所处的空间缩到最小，也不会再次争斗。而在两只势均力敌的斗鸡打斗过程中，彼此都不服输，一直在叫板，所以也就会一直打下去，直到有一只认输为止。看来，鸡场里饲养密度的大小，鸡的生存空间拥挤与否，并不是招致鸡群间频频发生打斗的主要原因。这种说法，我觉得是有很多条件限制的，对，是吧，小朱？你像刚才咱们也试了2种不同品种的鸡，而且还是斗鸡在的情况下，它们也没有打起来。有的公鸡是这2只公鸡放一块就打，但是它换一只公鸡它就不打。哦。有的鸡是可能，这个鸡的性格也不同嘛。对。它之间会打，它可能他们俩就不对付，他们俩到一块就打。对于动物来说，同类间撕咬打斗甚至自相残杀的现象非常普遍，原因无非是争夺地位、领地、食物和交配权。对于狮子等凶猛的大型动物来说，杀死同类并不难，但对于家养的鸡来说，如此弱小的身躯，为何能将同类给打死呢？鸡的身上又隐藏着怎样致命的攻击武器呢？咱们俩已经研究了它打架的原因，接下来就得研究它打架的武器了。对。之前咱们看2只斗鸡打的时候，最主要就是嘴巴，对，和指甲，对。但是它嘴巴，你看它就这么小一块儿，到底它的攻击力能有多强？你有想过吗？鸡喙啊，就鸟的喙会很硬的。是有多硬？大家都能想到很硬，但是有多硬？鸟的嘴也叫喙，相当于哺乳动物的唇和齿。对于不同的鸟类来说，根据功能不同，喙也会有着不同的形状和长度。而鸡喙的主要功能就是进食和梳理羽毛。在鸡打架时，鸡喙又会变成争斗的武器，它们相互用喙啄对方。那么鸡喙的杀伤力究竟有多强呢？验证者准备把鸡喙安装到箭杆上，然后分别设西瓜和木板，以此来测试鸡喙的锋利程度。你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了。我最怕看见这种东西。不是你准备把它怎么弄下来那个嘴？我给它做一解剖，我给它锯下来。你用锯的？那怎么办啊？那你在这弄吧，我去布置一下那个场地。别，你太残忍了，太残忍了！哎呀，真是没有胆儿那么小啊！王楠从菜市场购买了2个鸡头，他准备先切一个鸡喙下来。
太血腥了，哎呀，太血腥了，我也觉得有点血腥了。哎呀，太血腥了。鸡喙的外面有角质层覆盖，最坚硬的部分是里头的骨头。其实早在远古时期，人们就经常用动物的骨头来制作弓箭，对敌人进行打击。王楠用粘度较大的胶将鸡喙安装在了箭杆前端。在王楠制作的时候，马教授准备好了木板和西瓜。小叔，你看我这个怎么样做的？弄好了吗？哎呦，我还准备西瓜，你看这怎么样？厚啊！这正好是两个，一个是这鸡的上嘴，一个是下边这个下嘴，对吧？哎，这硬度怎么样？哎，还很尖，很尖。挺硬的。你给我准备这西瓜，你觉得行吗？行是行，我怕我射不着它。不能吧？王楠之前对弓箭的使用有点经验，在这次的验证过程中，他将使用传统的蒙古弓。另外，箭头的改变也会影响箭飞行时的角度和速度，所以虽然王楠离西瓜并不远，但是利用改装后的鸡喙箭，他能够射准吗？鸡喙到底会有多锋利呢？为了防止王楠万一把箭射偏，回弹伤害到自己，验证者们戴上了防护头盔。行吧，来吧，王楠，准备好了啊？嗯。大家离远一点啊！来，3、2、1，等会儿干嘛呀？我没，哎，这是你滑过去的吗？哎呦呵，都流水了。这个是滑过去。王楠射出的箭偏离了西瓜，直接飞到了墙上。看来他对蒙古弓的使用还是不太习惯。直接射墙上是给射碎了。哦，那肯定了，那肯定了，你直接钻墙了。调整好状态后，王楠准备再次用鸡喙箭对西瓜进行射击。准备好了啊！瞄准，3、2、1。你看看，太夸张了，王楠！我弓没敢拉满。我拿下来了啊！啊，你那关键是，一点事儿都没有。啊，当然一点事儿，是西瓜，而且西瓜是贯穿了，咱们看一眼，从这块进去的，直接给西瓜射出2个酒窝来。从这块出来的。哎，你觉得呢？这个鸡嘴的这个硬度如何？这次王楠没有射偏，鸡喙箭直接将西瓜穿透，而鸡喙一点损坏都没有。不过，相比西瓜的外皮来说，木板要坚硬得多。如果用鸡喙箭射向木板，鸡喙还会完好无损吗？建材中使用的坚硬木板究竟是能阻挡鸡喙的冲击，还是将被穿透？作为打斗的致命武器，鸡喙到底能有多锋利呢？对准了啊！哎呦，其实弓不用拉得太满，不是，它有这个吧？它妨碍我拉弓啊！不要拉得太满。好，准备好，3、2、1。不是吧？穿了吗？我拔出来了啊！好，哎呀，拔不出来。拔得出来了。你看鸡嘴一点事儿都没有，有一点点的伤。但是这是多大劲儿，你自己看看。哇，我过去。板子肯定是穿了。穿了。当然了，它非常厉害。这我太没想到了，我想的板子能穿，而且也就是个眼儿吧，它直接就，哇！而且现在鸡嘴一点事儿都没有。射出的箭飞向木板，居然直接穿透了过去，而箭头上的鸡喙几乎一点损伤都没有。鸡喙的坚硬和锋利程度让验证者大吃一惊。看来鸡的好斗是天性，其战斗力不容小视。坚硬的鸡喙也是鸡打架中导致伤亡的重要利器。那么有没有一种简单有效的方法来降低鸡群间的这种相互伤害？
尽最大可能保护好养殖户的利益呢？为了能够找到有效阻止鸡群争斗的方法，王楠找到了北京市平谷区的一家规模化养鸡场，这里饲养着5万只鸡，数量是养殖户刘大姐家的25倍。咱们换一下那个防护，还得换防护服呢，才能出这个。我看这个好像就跟那隔离服似的，是吧？对对对，主要是为了防御掉。规模化养殖场里的鸡数量庞大，一旦外来人带进细菌，疾病就会在鸡群中蔓延，所以人进入到这里的消毒防护措施就要更加严谨。王楠找来的专家陈瑜，在禽类饲养方面有着多年的研究和实践经验。怎么走啊？这边。哟，这么多！与散养户不同，规模化养鸡场采取的都是集中饲养。900平方米的大棚里有12000只左右的蛋鸡，自动化的喂食系统降低了人工成本，让喂食更有效率，这些蛋鸡也就能够更好地创造经济效益。相比刘大姐家散养的鸡，这里平均一个笼子里面有3到4只鸡，如此拥挤的空间，一旦鸡争斗起来，损失会非常惨重。那么这里是如何防止鸡打架的呢？为了防止这个鸡的互相打架，所以呢，我们就采取了这个鸡呢，在很小的时候就进行断会。那我给你看一下，行，断的结果是什么样的？哦，它等鸡嘴给它磨掉了，这一个有一个角度。那它这个等于它再不影响采食，但是呢，对，这个鸡呢，它就避免了互相这个掐，也不尖了，也不尖了。您给它放回去吧，我想看看它是怎么断会。怎么断它会？对，我把这给它。这就是在断会呢，是吧？对。断会就是用设备把鸡嘴前面尖锐的部分给切掉。断会的设备主要是由脚踏的切刀和高温烙铁组成，除了要把鸡会切掉外，还能够高温加热进行消毒。有股烧头发的味道。对，它主要是这个高温啊，这个蛋白质。它这么着弄会不会疼啊？不疼，它这上头没有神经，相当于咱们脚趾头。哦，就跟脚手指甲似的。对。哎，您等会儿，我能试试吗？可以啊。哎，您让我试试，您教教我。行。哎，套在脚踏板上。套脚踏板。左手抓住它鸡的两个大腿。两个大腿啊。哦，然后右手食指抠住鸡的下颏，这样。对，右手大拇指按着鸡的后脑勺，这样它就不动了，是吧？对。黄劲儿，哎，好。这样。对。踩了啊！哎呦，它动了的吗？它，来，摁住了，行了，挺好，切的挺好，挺好。烧头发味道，看，这就平了。经过断会的鸡，就好比将其致命武器去了刃，即使发生打斗，也不至于发生捉死对手的惨剧了。既然断会对于规模化养殖场里面阻止鸡打架如此适用，那么如果给刘大姐家的鸡进行断会，是否也一样可以简单有效地阻止打架的现象呢？我在那边肉鸡场，我发现一个叫防止鸡打架的方法啊，什么方法呀？就断会，你听说过吗？就把这鸡嘴啊把这尖儿绞掉，它就不打架了。那么残忍啊？对，那不行，因为我这鸡是散养的，它在外边刀那个什么土啊、石子儿啊、玻璃啊，要是一剪的话，它刀不了了，影响它吃食了。对啊，所以不行。你那是什么鸡呀？我那是就是肉鸡场嘛。对呀，肉鸡。由于养殖方式不同，规模化养殖场里的鸡断会后，并不影响它们的日常进食饲料。但散养土鸡除了要吃饲料外，大部分时间还会在土地里自由寻找食物。如果进行断会，鸡就无法在土地里寻找食物了，这势必会影响鸡的生长。而鸡是否有断会，也成为很多人判断鸡是否是集中饲养的肉鸡，还是散养的土鸡的一个标志。土鸡的价格是集中饲养肉鸡的2倍，断会的土鸡卖不出好的价钱。因此，像刘大姐这样的养殖户，并不愿意使用断会的方法解决鸡打架的问题。对呀，所以我想问的是，你说鸡和鸡打架，怎么会把鸡给打
打死呢？他这就是说，大伙儿把一只鸡的那个，比如说脚啊，给那个刀伤了，所以它流血了啊。一出血的话，那鸡全上，只要一见着血，大伙儿全刀它，然后准得给刀死。我觉得哈，鸡很有可能是嗜血动物，但是到底它因为什么刺激源而让它嗜血，咱们得去研究一下。对，我觉得也是。刘大姐认为，鸡群中一旦发生争斗，就很难停下来。只要有一只鸡被捉出血，那么其他鸡都会去啄食伤口，严重的就会被啄死。自然界里有很多动物都有嗜血的本能，在看到血后就会有种莫名的兴奋和冲动。据说血腥的气味和鲜红的颜色都会对一些动物产生刺激。那么鸡兴奋打斗直到啄死对方，是因为他们看到了血的红色吗？为了验证这一问题，马小叔准备用红色的西红柿、紫色的茄子、白色的萝卜，还有绿色的蔬菜。面对不同颜色的食物，鸡会不会首选啄食红色的西红柿呢？快！哎呀，这个声音啊！哎呀，小心！来！幸亏戴着手套。好嘞。红色物体真的会刺激它吗？你看他那眼神能看着你。他可能也不太明白我们想干什么，所以他现在关注点不在那个蔬菜身上。虽然面前摆放了各种颜色的食物，但公鸡似乎完全无动于衷。王楠决定把这些食物全部掰开，让气味对公鸡产生诱惑。哎，它出去了！大公鸡上蹿下跳，不听指挥，让验证者手忙脚乱。就是别动了，好，都不动。哎呦！你看那毛，小心点啊！实在是太难对了。不容易了。哎呀，放吧。你先搁好了，我去。你进去，你不能。他出来一回，我觉得他可能还会再出来。我看一下啊。过多的人站在验证区域旁边，这势必给鸡造成了一定的压力。为了保证验证过程的有效，验证者让摄制组所有的人员暂时离开，用微型摄像机对鸡的行为进行记录。他看不见我们。在验证者和所有的工作人员离开后，大公鸡稍稍适应了一会儿环境，之后竟然选择了青菜开始啄食起来。红色的西红柿并没有让它产生任何兴趣。没用啊！我跟你说，颜色就是不行。要不咱们还是去机场，再看看，再问问，或者对看一看到底现实。第一次颜色验证的过程，说明红色物体似乎并不会像想象中的那样激怒公鸡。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鸡不停地啄食对手，直至其死亡呢？验证者回到了刘大姐的养鸡场，继续进行观察验证。为了探寻鸡打架致死的真正原因，验证者准备了一只肚子上有血的死鸡，扔到鸡群中进行观察。鸡究竟有没有嗜血的癖好呢？面对已经死去的同类，鸡会进行啄食吗？现场人员离鸡群太近，导致他们不敢靠近地上的死鸡。验证者让所有的人员向后退了一小段距离，再次进行观察。哎呀，哎呀，这都什么嗜好？就这样。是吗？当有第一只鸡啄食死鸡后，其余的鸡也都相继跟上啄食死鸡的屁股。走开！哎呀，都出来了，怎么蚕食同类的呢？他们都是啊！不要拿过来，你别拿，放那儿吧，太惨了。它的肠子都出来了吗？是。他们为什么会刀刚呢？但是他们是不是因为它的肠子露出来了？对。所以他们才会去攻击它。对。咱们之前只是血，它可能没有那么大的反应。这回都是母鸡吗？都是母鸡。只有母鸡才刀刚吗？大部分都是母鸡，应该说是刀吧。哎，小叔，你看啊，咱前面做了试验了。公鸡呢是打架，是因为咱说除了抢食儿，要不就抢地盘儿，对，要不就抢母鸡，权力之争。对，就这些，也就是因为这些。但是母鸡大部分都是刀刚，这个杀伤力非常大。你看，几只围起来就会把一只给杀死啊。
几番啄食后，这只死鸡的肠子完全被掏空了。验证者发现，虽然同伴身上的血会引起鸡的啄食，但导致鸡被啄死的根本原因是捉缸的行为。刘大姐家饲养的主要是下蛋母鸡，通常公鸡会因为争地位、食物、配偶发生打架行为。母鸡天性并不是很好斗，可为什么在刘大姐家养殖场中，被啄食掏空内脏致死的大多都是母鸡呢？母鸡们又是因为什么原因打架呢？而这种情况只会在鸡群中存在吗？马教授准备再做一个验证，他和宁远准备了5只鸽子和5只喜鹊，其中的1只鸽子有些腹泻，肛门处有血迹，这些禽类之间也会发生捉缸的行为吗？好，我拿到笼子，赶紧，我们赶紧走。这只还在装死。行了，你不动它了，咱们先走，赶快出去，别打架。好了，没事。这只肛门处有血迹的鸽子刚一放进去，就招惹来了喜鹊。趁他们还在那边，赶快出来，然后把那个口扎上。你看看，还咬着腿呢，现在。捉缸呢？是拉个架吧？这只受伤了，所以他们才捉的，活不了。死了啊！来，把笼拿过来。哎呦，头。和鸡一样，当1只喜鹊攻击肛门处有血迹的鸽子的时候，其他的喜鹊也都相继跟从这个行为。这种动物界的模仿就是群体性盲从行为。我去。看来这种捉缸的行为不仅仅只发生在鸡的身上，禽类动物本来就有一种叫做捉癖的喜好，它们喜欢用喙去捉彼此的羽毛、肛门。而捉缸之所以在母鸡中发生的情况较多，主要是因为母鸡下蛋容易导致腹泻、脱肛等情况的发生，肛门处的血迹更加容易招惹其他鸡的兴奋啄食。一旦被围攻，肠子被啄食掉，这只母鸡就会死亡，而这才是饲养过程中鸡频频被啄死的一个最大原因。不断被啄死的鸡让刘大姐觉得非常心痛。究竟用什么样的好方法才能阻止、减少鸡的这种恶性行为的发生以及死亡的争斗呢？在马教授和宁远用鸽子捉缸验证的同时，王楠又来到规模化养殖场，他想继续探究下让鸡不打架的方法。这一开灯，陈厂长一开灯，鸡都不激动了，鸡受伤。这个光啊，对鸡的鸡是对光比较敏感的动物，国内有的养殖场会通过长时间的强光照射来刺激鸡的性腺，让它能够快速发育生长。相反，较暗的光线会抑制鸡的兴奋程度，让鸡平静下来。那么光照的强弱变化对防止鸡的相互啄食有没有作用呢？王楠回到了实验工厂，准备和马教书做一次利用光照给鸡劝架的实验。如果在2只斗鸡争打的过程当中，把灯光逐渐调暗，直到全部关掉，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呢？验证者准备重新再次用斗鸡做一次劝架验证。小叔，你准备怎么样？差不多了。我把灯都给开开了。好，我这边让北京建筑大学的研究生学院的学生们给咱们准备了红外热像仪，专门观测它的温度，因为咱们待会儿灯全黑了，我们俩看不见他们俩了。所以得要用这个红外热像仪来看他们的这个运动状态。红外热像仪最早是出于军事目的而开发的，它利用扫描热成像技术进行温度分析，将物体发出的不可见红外能量转化为可见的热图像。哎，我手进来以后跟鸡的颜色不一样。你别动，现在差不多是36.5吧，36.5，不到37的，不到37的这个。这挺有意思，我的手颜色比它明显要浅。对呀，你当然，它的体温多高啊！借助这个设备，即使在黑灯的情况下，验证者们也能够观察到斗鸡的行为。一会儿灯关了以后，这个交给你。我准备了一个测光仪，就是随着灯光减，你先休息一会儿。随着它的灯光减弱啊，它这个数值会变低。
就能看出来它到底减弱了多少。对。那咱们俩就分工行动，你负责测光，我负责慢慢的关灯。好的。看看它到底是在什么样的一个光照程度内，这什么程度下最安静？可以，没问题。说不定它。所有的设备都已经准备就绪，利用光线明暗的变化，给鸡劝架的验证即将开始。准备了啊，实验开始。哎呦，这么快就开始打了。现在是1.5，把场灯关了。场灯关了，工作人员关一下场灯。2只斗鸡刚一见面就打了起来。如果灯光逐渐变暗，正在拼命厮打中的斗鸡能否停止打斗呢？我关一个灯啊，来，关一个灯。工作人员将实验工厂的大灯全部关掉，斗鸡的激烈厮打丝毫没有受到影响。他们俩温度有多少？42。这样啊，我一点一点来减掉这个灯光的光照的强度继续逐渐下降。虽然斗鸡仍然在厮打，但是他们都在向着更亮的区域移动。现在140洛克斯了。王楠，你有没有发现他们俩一直在？王楠已经把灯光调到了非常昏暗的程度。如果把灯全部关掉，又会出现什么样的情况呢？我关了。哇！我已经看不见读数了。哎，他们俩现在好茫然，好茫然，他们不对视了已经。看那边屏幕。光博现在在4处的找，是吗？那个脖子上有毛的那一只，现在就是属于定住的状态，几乎。热成像仪清晰地显示，灯光全部关闭，2只斗鸡立刻停止了打斗。黑暗的环境让他们找不到彼此的存在，一场争斗就这样停止了。鸡是一种有夜盲症的动物，在灯光昏暗的条件下，它们就会看不见任何物体。开灯吧，工作人员，谢谢。来，小猪，快把他们先分开。好了，让光博冷静一下。我觉得咱们这个实验啊，说明了一个很简单的道理，就是只要灯光一黑，把它处在一个黑暗的环境里，他们就不会打架了。所以说这鸡的视力啊，我觉得是最关键的。对，只要控制住它视力，它就不打架。但是你说圈养的鸡，我起码还可以给它把灯关了。你说在外面散养的鸡，我不能控制日光吧？对，这实在是不太可行。看来，对于集中饲养的鸡场来说，简单的利用开关灯制造突然的黑暗，就能够有效的防止鸡的打斗行为。但散养的鸡长期处在室外，没有灯源可以控制。那么，对于刘大姐的散养鸡来说，还有什么方法能够阻止鸡的打斗呢？王楠，你干嘛呢？哎，我发现还不想办法。我发现一个问题，你看这个鸡，我不管它奔哪边转，你看它头都保持一个方向不动，而且你看这它保持不动的。对，好像你看是不是？哎，你觉得它这个是不是跟它的视力有关系？肯定是跟视力有关系，它用这种平衡来保持它这个视力的稳定度。哎，你说，如果要是咱是把它的视力挡住了，它还会不会打架呀？和人的眼睛不同，鸡的眼睛长在了头的两侧，这就导致鸡的视野范围比人要宽，但同时也需要脖子的灵活移动，以此来保持视觉的稳定。通过高速拍摄，验证者们发现，在观察距离较近的物体时，鸡无法从正面判断位置，所以鸡发现食物后，在进食前都会将头伸出，要偏头用一只眼睛来确定食物的位置，之后才下嘴啄食。验证者准备从这个特点出发，找寻给鸡劝架的方法。就简单说明什么问题，就是咱们的人啊或者动物的眼睛，它都有一个盲区。肯定啊。我给你做一小实验，用这个笔，你拿着笔帽。啊。你就用这只手拿着笔帽啊。你的眼睛干嘛？你听我说，你眼睛直视前面摄像机。啊，好。你余光能看见这笔尖吗？哎，不许眼睛不许偷了，不许偷。他说来啊，看那个能看见那个笔尖吗？啊，看到了，看到了。你能盖上吗？看不，对，一下子肯定干不上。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就是说不光是盲区，应该咱们看一个东西是两只眼睛都在看这东西的时候，对啊，它聚焦了。对啊，你用一只眼睛的余光看见这个的时候，那只眼睛其实看不见。看不见的，对。所以就是它这个眼睛不能对在一块儿。明白了。
人的两只眼睛视野有重合的部分，在看任何一样的物体时，两只眼睛的角度都不会相同。虽然差距很小，但经过视网膜传到大脑里，脑子就用这微小的差距产生远近的深度，从而产生立体感，准确判断出物体的位置。之所以马笑书无法准确地给眼边的笔扣上笔帽，是因为在只能用一只眼睛观看的情况下，大脑无法准确判断出物体的位置。人的视觉有盲区存在，那么鸡的视觉是否也有盲区呢？小叔，你看，我是这么想的，我想啊，就给这个鸡就做一个什么呀？做一个眼镜，比如说咱说这眼镜，它正常的咱眼镜是这样的吧？把它这块视野给它涂黑，挡住，就内侧这个，它这样它就不会看见前方了。那你的意思不就是，比如说就跟人眼镜一个道理呗？对，我把中间这块贴住的样子。不，这有点窄，再宽一点应该，我觉得。是这个意思吗？是这意思。我大概先模拟一下。是。这样他就不会看不到前方了。现在有点窄是吗？哎，我看不到你的脸了。是吧？我能看到两胳膊。就跟咱们平常咱们说咱人他有一个视野似的。他就这样看不见了。对，你手现在放哪？你看，这个位置我能看到手，现在我就看不见你的手了。看不见手了吧？对，就这个以内的我都看不到了。你觉得这个它就影响到前边的视力不？肯定会，而且鸡和鸡打架之前都要先这样对视。现在我没法跟你对视，我反正看你，我得这样看你。对，是吧？眼睛除了可以看见外界事物之外，还能够帮助人或动物准确判断出物体的距离。马教书戴上的眼镜，由于中间部分进行了遮挡，因此视野就明显受到了影响。如果给鸡的鼻梁上戴上一个遮挡的眼镜，部分阻挡住鸡的视线，影响它们对对手距离的判断，也许就能够有效阻止打斗行为。验证者制作了一些能够遮挡鸡部分视力的小眼镜，准备先给斗鸡戴上，观察斗鸡行为有什么变化。哥们儿，安抚他一下，安抚他一下。哎，你真乖。好，乖啊！听话。看这儿。听话。哎，乖。小心。乖。不愿意。乖。好嘞，戴上了。我看一下。戴上了。好，戴进去了。戴上了。你稍微安慰他一下。他的这个鼻子，你还是小，有点小啊。好了，戴上了吗？来，凶猛的斗鸡在戴上鸡眼镜后就能够停止争斗吗？放吧。好了。哎，怎么还掐呀？没什么作用。先等一会儿，咱们观察一下啊。掉了，不行，你拉开了，有一拉个不公平了，这就已经那看不见了。对。虽然给两只斗鸡都戴上了小眼镜，但它们在经过短暂的适应后，还是激烈的打斗在了一起。戴小眼镜干扰鸡视力的方法，难道不管用吗？哎，小猪，这个怎么不管用啊？这个本身咱们的鸡就是斗鸡，所以它的性子比较烈，在视线模糊的情况下，它会靠声音。也就是说，对，看不清楚了，它就听声辨位了。靠它的声音，靠它的感觉去寻找对方，然后开始打。它的气管比咱们家里的家鸡气管要粗，然后它的声音稍微要大一些。别人就很容易听到，对手就很容易听到它的声音了。是的。那咱们还是得用家鸡去试。不行，咱还是去养鸡场。对，去养鸡场吧。走吧，小猪。走。鸡眼镜其实就是可以夹在鸡鼻子上的塑料片，通过对鸡前方视觉的遮挡，影响它对同类距离的判断，从而阻止它们之间发生打架。在之前的验证中，由于凶猛的斗鸡能够听声辨位，所以小小的鸡眼镜根本无法阻止它们打架。那么对于家养鸡来说，佩戴鸡眼镜能否阻止它们之间的打斗行为呢？验证者们回到了刘大姐的养鸡场，决定进行一次现场体验。要不咱试一下？好，试一下吧啊！我给他戴。你来啊，你行吗？他听话吗？他还挺他不听话。他现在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你知道吗？以为给他带花呢。
哎呦，我再给你找一个松一点的。哎，好了，戴上了，戴上了，戴上了，就放地就可以了。放下吧，放下，放下吧。来，这只。它不一个一个拿，一个一个拿不。影响它生活哈。你看，对，它正常还是会走，然后它还是会捉地上的绳儿。你看，你看，它还能捉地上的绳儿。哦，它刚好鼻子那儿有个眼儿，刚好有个卡的地儿。刚戴上了。哎，你看这也没事，你看，你看，怎么了？就是刚开始不适应。它有点不适应，你看走的有点歪。哎，应该行。戴上眼镜的鸡果然行为上出现了一些不一样的变化。通过观察鸡的行为，验证者们发现，刚戴上眼镜的时候，鸡对物体位置的判断的确受到了影响。寻找食物的时候会偏头来看，以帮助判断食物的位置。鸡走路也明显放慢了速度，但在逐渐适应后，它们的日常生活并没有受到太大影响。由于视野被挡住了一部分，戴上了眼镜的鸡无法准确判断出对手的位置，就会非常有效地减少打斗行为。小小的鸡眼镜对给鸡劝架还是可以起到一定作用的。您说，我们做了这么多实验，最后发现最方便、快速、有效的方法就是这个鸡眼镜。啊，您觉得呢？我觉得这个，这是只是一种方法，而且呢是这种方法呢，确实是它阻挡了这个鸡的视力，是吧？这样的话呢，使鸡减少这个打斗，但是这只是一个治标不治本的这个方法，不能根治啊，不能根治，一个暂时性的。对。在本期节目中，原来如此的验证者对如何有效阻止鸡打架的行为进行了探究。经过验证，他们发现公鸡之间可能会因为争夺在群体中的地位、配偶、饲料等进行打斗，而母鸡之间还可能会因为某些营养元素的缺乏，导致鸡群发生攻击性捉刚行为，严重的时候会导致母鸡死亡。给鸡劝架可以通过断会、关灯、佩戴眼镜等方法，不过这些也都只是暂时的办法。如果想要彻底杜绝鸡打斗行为，养殖户还应该从饲料营养、生存空间等多个方面综合进行调配，科学饲养，才能够获得更好的经济效益。